各位同学好，那这个题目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我们要怎么去化简这个根号数哈。那我们要利用的方法就是透过质因数分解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第一题哈，这个根号676。好，那我们先去对676做这个短除法。好，所以呢就是676除以2的话呢，会变成338。好，然后再除以2。会等于16哦，这边写错了哈。除以2的话是169，然后169是刚好是13的平方哈，所以13乘以13。好，所以其实这个676，其实我可以把它写成根号的2的平方乘以13的平方。好，2的平乘以13的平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它是不是又可以等于根据这个指数律？好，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平方把它提出来，就会变成括号里面是2乘以13的平方。好，那2乘以13其实就是26。那我们前面学过，我们这个根号跟平方可以互相消掉，因为你也很确定26它是一个正数。好，所以呢，它最后化简完就会是26。好，所以根号676它就是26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题。第二题的话呢，它这个已经帮我们把标准分解式都写好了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化简。那这个2的4次方，我是不是可以把它故意写成2的2次方的2次方？哈，因为224哈。然后乘以3的2次方，好就不用动。然后5的4次方，我也是故意把它写成5的2次方的2次方哈，因为次方又次方，就是把次方相乘。好，那接下来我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平方呢都把它提出来哈？所以平方都提出来的话，是不是括号里面就是2的2乘以3乘以5的2哈的平方？好，那接下来括号里面那个是多少呢？括号里面这里的话就是4乘3乘25。好，所以这个4乘5是4乘25是100，再乘以3 300，所以呢，它其实就是根号300的平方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把根号跟平方直接拿掉？好，所以拿掉完呢，这个答案就是300。好，那这个是第二小题的答案哈。那第三小题的话，这个4.84，4.84我们把它写成分数的话呢，是不是其实等于100分之484？好，100分之484哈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这个484好，其实如果你们有去记这个平方数的话，好，那21的平方41，22其实就是484哈。好，那这里的话呢，484它本身就是22的平方哈，然后100本身呢就是10的平方，所以我可以故意把它写成10分之22的平方。好，那外面有一个根号哈。好，所以呢，我就可以把根号跟平方直接拿掉拿掉呢，那就会变成这个10分之22哈，所以其实就2.2。好，这个第三小题其实是有一点跳步哈。那其实这个484，如果你真的要把它写成标准分解式的话呢，那就是2的2次方乘以11的2次方哈。那这个100呢，就是2的2次方乘以5的2次方。好，那不过如果鼓励大家还是把这个平方数11的平方到这个30的平方之间，如果都把它记起来，那其实在考试的时候呢，其实会蛮快的，因为很多题目它其实都有设计过。好，所以希望透过这一题，同学们都可以了解怎么去化简这种根号的数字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就是也是跟大家分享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根号里面有平方的，那你就可以把它提出去，那就是把次方把它拿掉。就是如果是偶数的话呢，偶数次方的话，那你就可以把像这个2的4次方，你把它提出去，就变2的2次方，因为4次方你把它除以2，就变2次方。好，那这一题希望大家这样都可以听得懂。希望这部影片有帮助到大家。如果有问题想讨论，欢迎前往官网发问，也欢迎追踪我 IG 以及 YouTube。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啦！